欢迎来到女明星迪丽热巴渠道，点击订阅频道，不要错过当天最热门的新闻。迪丽热巴录制花少舞，展现极致美，瘦身故事令人佩服。自2014年首播以来，花儿与少年已经迈入了第五季的录制。然而这一季的特殊之处在于，迪丽热巴的加入让这档综艺节目焕发出全新的生机和关注度。随着节目的录制进行，迪丽热巴成为了话题的中心，她的自然和不拘一格的表现令人耳目一新。在花少舞的大河体路透图中，我们可以看到七位姐姐们坐在一辆车里驶向郊外的山中，每位姐姐都展现出各自独特的表情和特点。秦岚一袭风衣，戴着墨镜坐在后排，是唯一一位对着镜头微笑的姐姐，她的姿态和表情都透露着一种大佬范。与之不同，迪丽热巴的形象宛如去郊游的小学生，穿着条纹 T 恤，戴着棒球帽和眼镜，一副乖巧的模样。这一季的花少舞路透图大部分都聚焦在了迪丽热巴身上，她不同以往的艳丽形象，穿搭打扮都充满了随性，让观众看到了一个全新的她。即便素颜出镜，迪丽热巴依然是一道亮丽的风景线，她的美貌和可爱程度让粉丝们更加期待花少舞的播出。不过这些路透照片都是由站姐拍摄的，带有一定的感情色彩。然而一位当地网友在花少舞录制几天后，意外地偶遇了迪丽热巴，并晒出了这次偶遇的照片。从照片中可以看出，夜晚迪丽热巴依然全身心投入地参与录制，她穿着休闲服装，戴着一顶小黄帽，笑容灿烂。从侧面看，她的身材修长纤细，灯光打在她脸上，皮肤白皙，脸部线条更显突出。关于迪丽热巴的穿搭，粉丝们也迫不及待地进行了解剖。她的帽子、包包和鞋子都是千元以上的单品，价格虽不算便宜，但也并不奢侈。这次的路透照片中，迪丽热巴似乎格外开心，全程带着灿烂的笑容。她与姐姐们一起自拍聊天，无论光线如何昏暗，她都能散发出闪闪发光的魅力。此外，迪丽热巴还与姐姐们一起坐车，她坐在秦海璐和赵昭仪中间，看起来与赵昭仪聊得十分开心，而秦海璐则默默地看着。然而当她意识到有人在偷拍时，迪丽热巴的表情瞬间变得冷漠。照片中她的大眼睛、尖尖的下颌线和 V 型脸庞令人印象深刻。有网友感叹说，热巴瘦了好多啊，感觉瘦了20斤。的确，虽然迪丽热巴一直都保持着纤瘦身材，但如今她的下颌线更加明显，看得出她的确瘦了很多。迪丽热巴一开始看到抓拍时面带冷漠表情，但当她得知是粉丝后，立刻态度大变，热情地迎接粉丝。粉丝还分享了与迪丽热巴的对话过程，迪丽热巴接受了粉丝买的水，虽然没有让送，但节目组传达了他们的感谢之情。当得知粉丝为了见他专程坐了4个小时的车时，迪丽热巴连连表达了自己的感激之情。尽管这次录制对迪丽热巴来说颇为辛苦，短短几天他就瘦了近20斤，但从路透照片中我们可以感受到他十分享受这段旅程。让我们祝愿他在花少舞中度过一个愉快的时光，继续为观众带来更多惊喜和欢笑。迪丽热巴是一位备受尊敬的艺人，她最近在花少舞的录制中展现了极致的美丽，同时也分享了她的瘦身故事，令人十分佩服。在这个节目中，迪丽热巴以她的优雅和魅力吸引了观众的目光。她不仅在外貌上焕然一新，还在表演中表现出了出色的才华。她的出现让整个录制现场充满了活力，她的每一个动作都充满了自信和魅力，令人难以忽视。令人印象深刻的是，迪丽热巴在录制中展示了她的坚韧和毅力。她成功减重20斤，这背后必定有着不懈的努力和专注。她的瘦身故事激励了无数人，证明了只要有决心，就可以战胜困难，追求自己的目标。她的坚持不懈和毅力是值得赞扬的，也是她成为了如今备受欢迎的明星的原因之一。此外，迪丽热巴的冷漠表情也成为了话题之一。她以自己独特的方式展现了自己的情感，这种冷漠的表情却不减少她的魅力。她的自信和独立精神令人钦佩，她的每一个表情都像是一个艺术品，令人难以忘怀。总的来说，迪丽热巴在花少舞的录制中展现了极致的美丽和坚强的内心。她的瘦身故事激励了观众，她的表现让人佩服不已。她是一位多才多艺的艺人，也是一个充满正能量的榜样。希望她的未来会更加灿烂，我们期待着看到她在更多领域取得更多的成就。
感谢您观看视频。如果您觉得本时事通讯有用，请不要忘记点赞、评论和订阅。祝您生活愉快，充满活力。再见。